续要来看的是进前禁止进口台湾的中国柳州特有的米粉，也就是螺蛳粉，是毋是搁入来台湾啊咧？工业者的网站已经重新来运作，只不过是为米粉到土豆等等的配料，拢总变做台湾制造。业者嘛来证实，7月底将会伫各大通路正式开始过来卖。QQQ 柳州米粉，佮掺酸笋、木耳、土豆等配料，又佮酸又佮咸，食起来有够过瘾的。进前去禁止进口的螺蛳粉回来咯。业者网站定开幕，不过即摆原料标榜台湾制造，因为是台湾米、新的米粉，佮有混入的土豆，因为是国产，成本变悬，三种口味介绍嘛调悬到219块起。现在改用国产的，因为食品我们没有所谓的要先申请许可才可以直接上市，没有问题。非原料、品牌名到包装大动作，慢慢重新摆上架，就是因为这项中国点心最近是请甲你也袂调。冰粉、藕粉是什么吧？就黑手指、桂根糖、加糖水、破果子、蓝配料。热天食一碗，心凉鼻透开。不过除了冰粉受到欢迎，看起来真好食款的香配料，伫你夜市啊，同款卖甲真手吃。还有这种热饮泡，伫你烧热的糯米顶面倒搭甜甜的糖仔饼，真侪种造型，查某囡仔上喜意。层层堆叠的芋泥及紫米，好有层次。这是中国点心，要来到台湾，拢会配合台湾人的口味来做调整。想要伫你竞争的夜市啊，生存落去，口味才是上要紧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